迎接暑假，花莲市立图书馆特别在七月份在回蓝艺能教室举办了儿童阅读写作营活动，邀请深耕阅读数十年的讲师来引导小朋友在过程当中探索自己，关怀周遭，体会阅读写作所带来的乐趣。市长魏家贤也在最后一天到场奖励自证印有诗句的雪糕，为活动是画下了完美的句点。短短十秒钟的跑步动作，如何用100字甚至超过200字来形容？花莲市立图书馆在7月4日起一连3天，与回蓝艺能教室举办儿童阅读写作营，邀请深耕阅读写作教学10多年的韩丽莲老师，引导小朋友在读写的过程中探索自己，关怀周遭。我觉得我可以学到那个作文可以写得更生动，可以写得越来越惨了，而且那些老师教的那些修辞，没有比学校教的那些还更困难。在第3天的交换故事里面呢，小朋友都可以用400个字，然后好几页的页数，然后写出他们心里面很想要分享的一个故事。那在过程里面呢，我也说我们学作文就是学做人，我们不只是从老师的身上学，我们也从这个团队的小朋友里面，小朋友的身上学到很多值得跟作文一起学习的一些道理，譬如说勇敢啊，譬如说分享。那这3天的过程，小朋友都觉得怎么时间一下子就过去了。那我们一堂课的时间可能是学校3堂课的时间，可是小朋友我们中间都没有下课，然后小朋友都非常聚精会神，然后很认真很投入的在课程中。儿童的写作营，越写越快乐，越写越自由。那主要也是我们请到韩丽莲老师来帮我们所有的孩子们做相关的指导。那我们希望说每个孩子过去后可能在写作上面会碰到一些问题跟瓶颈，那经由老师的指导之后，这3天的指导能够有大幅功力的长进，那未来可以把自己快乐的事情记录下来，未来再回去回看到这些写作过后的一个字迹也好，或者是作文也好，都能够回想起当初的快乐感。那我们希望说每个孩子都能够自由创作，自由写作，未来成为花莲非常重要的作家。最后一天课程，老师以丰富肢体动作和声音表情述说自己生命中笑语类的故事，引导小朋友如何真诚的写作。不论是描述自己妹妹或爸爸，能用生动的形容或词汇将平凡的日常转化丰富的篇章。魏家贤表示，写作是各行各业具备的能力，期盼小朋友们透过活动能喜欢阅读，爱上写作，透过文笔梳理自己，探索世界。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